上个星期同大家讲咗 Google Meet 一啲外挂应用程式可以令到个功能补足，等大家喺正式开放嘅时候可以用到。而家真係开放咗啦，而且係唔需要申请 G Suite 嘅 account， 只需要有 Gmail 嘅账号就可以使用。电脑方面依然係用浏览器，推介用 Chrome， 因为可以有扩充程式。而手机同埋平板电脑，包括 iOS 同埋 Android 都会有佢专属嘅软件 ，download 落嚟就可以用到噶啦。喺参会人数方面，上限系100个人，而会议时间原本系限制喺60分钟，但系由于疫情嘅关系 ，Google 方面会将呢一个限期改到9月30号。喺呢个时间之前都系无限时间嘅应用。暂时嚟讲，佢嘅缺点应该就系个画面质素，同埋国内嘅同学未必方便用到。而家再补充几个小技巧俾大家。上次有讲过，大家订会议嘅时候，一开始入嘅系一个昵称，但佢亦都有一个完整嘅会议代码。强烈建议老师用代码嚟作为呢一个邀请嘅信息，因为昵称嘅话，学生系可以喺老师唔在场嘅情况底下进出呢一个会议室，而用会议代码嘅话，学生只可以喺老师在场同埋老师批准之下先进入会议室噶啦。如果老师想喺分享画面嘅时候都可以望住每一个学生嘅视窗佢哋嘅状态嘅话，咁就需要加多一个 mon。加咗之后喺我哋选择分享画面呢、这个选择荧幕嘅时候，就会有多一个选项俾大家噶啦。咁记得将你嘅 Google Meet 画面同埋你要分享嘅嘢分别放喺两个唔同嘅荧幕。例如我而家就选择咗非 Google Meet 画面嘅另一个荧幕。连接咗之后就可以分享啦，咁样你就可以喺另一个荧幕度操控你嘅 PowerPoint 啦，或者其他嘅软件。如果你已经想用 Google Meet， 但系你嘅学生又未习惯，想同时间用 Zoom 同 Google Meet 两个系统，又唔想太麻烦，要开住两部电脑连住所有嘅器材都要做两倍嘅时候，咁其实喺同一部电脑底下，一样系可以两个系统都用晒嘅。包括咗镜头、mic 同埋你要分享嘅 PPT 内容。讲到网上教学，可能老师自己都需要学。以下就为大家介绍下 Udemy 呢一个平台。网上学习平台都有好多款 ，Udemy 系其中一个。喺网上嘅学习形式，佢嘅特色系会比较弹性啦，就翻你个人学习嘅进度。而且唔同嘅平台都会有一啲叫做官方认可嘅证书，价钱方面大部分都系由$9.99起跳。而接落嚟，我会为大家介绍一啲限时免费嘅课程，今次都会拣一啲同网上教学相关嘅。第一个系教关于遥距教学嘅老师点样去录制佢哋嘅课堂，同埋点样去上载。喺国外系有专门做一啲网上老师嘅职业。第二个同大家推介嘅就系关于呢一个线上课程嘅一啲简述，佢都系提供俾一啲有兴趣做网上教育嘅人嚟去睇嘅，一啲特质啊需要注意嘅技巧佢都有带过。接落嚟呢一个课程将会喺今日好快结束，所以睇完影片之后记得快啲去登记啦。尤其是你教学嘅对象系一啲小朋友，呢一个系非常之合用嘅。在抗疫期间，很多老师都需要留在家里自己去制作这些教程和内容。这个影片就会教大家怎样在家里去做事时候提高自己的生产力。做网上教学除了有个课程内容，还有一些报名啊或者小测系统来帮你手。Google Form 是一个很好用的工具。如果你是少接触这个 Google Form 的老师，都推介你这个课程。今天的节目时间差不多。下星期再同大家介绍另一啲免费嘅教学资源啦，拜拜。